来这边钓鱼呀、啊。叫蚯蚓，这个蚯蚓刚才猴哥在家里面挖的。乱挖呀！你妈，你大妈钓个好。哎，这猴哥天天在这边钓鱼啊。上次就钓到了一条2斤多的大板鸡啊，看见没有？就上了一条，哎，可以啊。上了一条黄辣丁，哎呀，好佩服自己啊！猴哥，我气死了，哥。佩服，佩服，佩服他。猴哥，哥，大的来看一下。这猴哥在喂鱼啊。钓鱼前，钓鱼前首先要喂一下鱼。鱼来这里。哎，我蚯蚓给谁？我起床了。哎呀，再动再动！哎呀，别上来！你们戴眼镜？我说你素颜仔看不清楚。下一钓啊，你不会躺啊？眼镜眼镜啊！上了上了上了！好，好呀！又又还不拿一条一条比较大的？哦哦哦哦！断了。哦，钩子磨起来，把你那个拉落了，那个钩子，我来舔我。手机。你刚才刚让我水里头走，把那接过去。妈妈，哎，拿那个钩也钩起来。哎呦，你这么点鱼，你杆子断了，你这是什么鱼钩？果然是17块钱的。17块钱买的。可能吗？我连面上，那面上。我这鲫鱼也说小不小，说大不大啊。三两。杆子断了就可惜了，划不来。这条鱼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还可以啊，还可以。可惜杆子断了，划不来。是啊，下次买一根好一点的，不出便宜。你可以收工了。啊，我就钓不了了，今天就钓到了两条鱼啊，接下来就看猴哥的表现了。呀，猴哥上了一条小白条，用大的，手腕大的。嗯，还不错，挺大的。啊，我鱼就钓不了了。吃西瓜，边吃西瓜边看我，看猴哥钓鱼。是吧？是吧？是吧？打死你！这一边这一块我吃啊！我吃，拿过来。猴哥来，先钓鱼，停一下。先钓鱼，重要吧？好重。先吃西瓜。嗯，来给尝尝。这西瓜应该。你啥的啥应该就没有。嗯。西瓜蛮好吃哈。嗯。大西瓜，猴哥钓太过瘾了，我去拿鱼竿来，等我啊！嗯，快点啊！嗯，你等我提上来。嗯，给我表弟也上了一条鲫鱼。嗯，猴哥不错啊，又钓了一条。脚踩啊！差点跑了，还是走的，直接踩死，被你踩死了，踩死算了，别丢了不好。嗯，放了一条，看到没有，哥，我这条也不小。你说呀，你错了，总之，这样太高了会断线不？哦，跑了，乌鸦嘴啊！我有一条大的，有1斤多。拉边，我耍视频的，哇！猴哥又上钩了，我个天天钓大鱼，猴哥半斤了，有一斤不？有吧？有，没一斤八斤。我换不了旧的了。哦，你也不？哎呀，上了一条黄辣丁啊！钓不到大的，钓小的。哦。有钓就不错了。哎呀，今天的收获还不错啊。嗯。大半桶。嗯，回家。天黑了。
天黑了，回家了。